说超凡蜘蛛侠系列是蜘蛛侠动作设计的天花板，但其实电影在细节彩蛋方面也是下了十足的功夫。这期我们就来盘点超凡蜘蛛侠当中的细节和彩蛋。一，当彼得回到家后，梅姨说要做意大利面和肉丸，但彼得却说不想吃这些，梅姨还为此而感到诧异。Don't you like spaghetti and meatballs, huh? 其实这并不是因为彼得今天胃口不好，或是突然想换换口味，而是在此之前，他刚在学校里阻止了校霸霸凌同学。Put him down, Eugene. 而那名被霸凌的同学吃的就是意大利面。二，当彼得在网上搜索关于自己父亲理查德·帕克的信息时，下面有一条搜索词条是 Richard Park Life of Pi， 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少年派的奇幻漂流，其中老虎的名字就是理查德·帕克，和彼得的父亲同名同姓，这也是为什么彼得有时候会被人叫做小老虎的原因。Go get him, Tiger. Peter Parker, go get him, Tiger. 三，彼得在对战还未成为犀牛人的阿列克西时，曾将他的裤子脱了下来。这时我们可以看到，他穿的内裤上就印有犀牛的图案，这也暗示了他之后将会成为犀牛人。与此有异曲同工之妙的，还有麦克斯的生日蛋糕，上面有绿色的装饰，还有黄色的闪电。在他的房间内还可以看到绿色和黄色的窗户，这正是漫画中电光人的经典配色。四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麦克斯的门牙上缺了一块，但在他变异成电光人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他的门牙竟然修复了，可见这次变异不仅给了他掌控雷电的强大力量，还为他赋予了一定的自愈能力。五，仔细听彼得的手机铃声。熟悉的观众肯定瞬间就听出来了，这是1967年版蜘蛛侠动画的主题曲，可谓是相当经典。后来彼得战斗时哼的也是这首歌。在电影中，彼得曾穿过一件雷蒙斯 T 恤，而雷蒙斯乐队也曾经翻唱过这首经典的歌曲。六，在电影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些彼得和格温的生活照，而这些照片其实就是他们在现实生活中交往的照片。可惜的是，无论戏里戏外，他们都没能一起走到最后。七，格温被绿魔丢下大楼，但彼得没有及时用双手接住格温，为此抱憾一生。这时镜头给到楼顶的时钟，时间停在1点21分，而此时电影也正好播放了2小时01分，即121分钟。其实这都是在致敬漫画中的格温之死。这期漫画的7号正是121，电影中格温的服装也是还原了漫画中的造型。八，电光人和哈利来到奥斯本的总裁办公室，当他们离开时，可以看到电光人化作电流从地上的插座中流走。令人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还很有礼貌地随手把插座盖给戴上了，可见他的坏并不是那种穷凶极恶的坏，所以他在后来才愿意接受和平的治疗方案。九，哈利在查看奥斯本集团的机密文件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几个特殊的文件夹：诺曼·奥斯本、毒液仓库、康纳斯博士，也就是我们熟知的蜥蜴人，在他下面的则是暗夜博士莫比亚斯，这些都是与蜘蛛侠联系相当密切的几个角色。10，哈利去到了奥斯本大厦的绝密实验室，在这里有着许多装备，绿魔套装、章鱼博士的机械手臂、秃鹫的翅膀、犀牛人战甲，这些都是蜘蛛侠系列中的著名反派，但是他们并没有全部在超凡蜘蛛侠系列中登场，说明索尼是有制作该系列续集的想法的，装备造型都已经设计好了，只可惜当时超凡蜘蛛侠2票房口碑双失利，让索尼砍掉了制作续集的想法。好在如今索尼和漫威都已开启了多元宇宙的篇章，我们也有望在后续看到更多经典蜘蛛侠的身影。